基本上它是延续之前的十六跟十七章的延续，所以说基本上它是依附在十六、十七章一些问题上面去做进一步的探讨。那首先我们可以看一下，基本上它是讨论一个几率模型的去，我们要去如何去找一个几率模型。首先的话，我们知道说，我们今天假设我们有一个 input 跟 output， 那我们希望说我们能找到一个几率模型能完整的表现出我们 input 跟 output 是比对的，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基本上是要去求一个 p tile 的方去，那我们今天要的话去求这个 c 的多少，那 c 就是我们一般的一些 parameter， 那可能是一个 data 的格子。那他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要求这个 p tile 的这个聚域分布，它其实有时候并不是一个 normalized 的聚域分布，它是一个 unnormalized 的聚域分布。那通常我们要遇到 normalized 的话，我们会需要一个 constant 的值或是一个 partition 的方去给它做相除之后，它就会得到一个 Berry 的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那这东西它是会落在零到一之间，但是这个 p tile 通常我们在开始在设置或的时候，它通常它可能不是一个一到一的值，它是一个有 bound 的一个范围值。啊，所以我们这个动作叫做 normalization， 也就是说我们今天利用我们这样的主题partition function 来去求的那个，不好意思，来去求的那个我们的 Berry 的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好，那它什么样的概念呢？因为我们在求这个东西的时候，它通常我们会知道说它并不会积分不会等于 1， 因为它可能是一个会用在那个 undirected probability model， 就是一个非有向的图像的地方，它通常不会是。那我们来回顾一下第十六章的介绍。好，在第十六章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们大概有分两种类型的 graphic model， 一个是 directed model， 一个是 undirected model。在 directed model 的话，它基本上是一个条件集，比如说我今天我们要知道 T0、T1、T2 这个几率分布的话，我们基本上是先看 T0 发生的几率，再由 T0 的条件集去推 T1 的条件集，最后再由 T2 呢，由 T1 再推 T2。那这个我们可以保证说，它如果是积分的话，它会是一，可是如果是 undirected model 的话，它基本上通常不会是一种几率分布，它通常是一个会用一个叫做 partition function 来表示，也就是说今天 A、B、C 它们彼此之间各有关联，可是这关联的话，它通常不是一个几率分布，它通常是一个值，比如说我们今天 A 跟 B 如果同时出现的几率比较大的时候，我们就给它一分，那如果它出现的几率越多的时候，它可能就会是一个十这样子，比方说 A、B 同时发生在一。b 等于1跟 a 等于1的时候，它的分数是10分。那如果 a 等于0 b 等于1比较少的话，我们给它2分这样子。所以它通常在表述这个 bound 的时候，基本上它通常是一个数值，而这个数值越大，表示说它们之间的 bound 是会越紧密。那我们会想到说，如果说今天我们想要知道它的几率发生的分布的话，通常我们会出一个 z， 也就是说我们想要知道说，在这个我们出 z 之后，我们会知道说，假设A 等于 1，B 等于1的时候，在这个情况下，它发生的几率是多少？那这个 z 其实就是一个，你可以想说是一个积分，就是把所有 A、B、C 所有可能做一个积分，所以做一个积分，它是一个算是一个，你可以把它想成是一个定值。好，那通常我们多了这个 z 之后，我们的问题就会变得比较复杂。以前我们在处理这个几率分布的时候，我们其实可以用一些蒙特卡罗方法去做 sampling， 它就会知道。它是多少值？可是当我们出到一个 z 的时候，它就会变成一个新的方群。那这个 z 的话，会因为它的方群长怎么样来决定说我们在解这个问题的难度是怎么样。最简单的问题的话，就是说我们今天这基础模型它做出来的积分值跟或者是和是一个 constant， 不好意思，它是一个 constant， 那就很好做。所以我们一样就是解这个问题而已。但是我们通常会遇到的问题的话，它通常是比赛的话是一个和。或者是一个连续性的，我们是用积分来解这个问题。好，那我们这章的重点就是说，当我们出上这个 z 的时候，它这个 z 是它这个值，基本上如果是积分或是和，基本上因为它很复杂，因为它可能是好几个变数组合在一起的值，它会变相当复杂，所以它基本上我们是无法找到它的积分值的。那因为我们通常要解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是用归类点阵去做这个方序，可是因为它处于一个 z 的复杂情况下，我们基本上用微分也做不到微分，所以我们做不到微分的情况下，我们基本上要找这个
gradient descent 的话基本上是找不太到的。好，所以它这当中遇到问题就是说，假设我们有一个这样自己的方式在下面，那这方式这方式是为了要做 normalize， 就会导致我们的问题变得比较相对比较复杂。好，那我们如果从 gradient descent 的定义来说的话，我们今天就是对这个西塔做偏微分。那我们这个我们今天的那个 P 的方还是找成这个样子，但是我们刚刚有讲过说不好做微分，所以我们会用一个叫做 log likelihood 的方式来做 gradient descent， 也就是说我们今天把这个东西加个 log， 因为 log 还是一样，它的方向还是会一样，所以基本上并不会改变它的方向。但是因为我们加了 log 之后，它这两个相乘积之后，我们就可以把它展开，就会展成一项是正向跟负向。那我们可以确保说这个这项很为正，那这项很为负。所以等于说我们今天要做 gradient descent 变成去解两个 combination 的组合，一个是正向的组合跟反向的组合。好，那当我们要解这个正向组合跟反向组合，我们就把它套到实际的问题，就是说，今天我们这个绿色的线是我们实际的那个 beta 的值，那蓝色的线是我们的 model， 就是我们在某个状况下我们算出来的几率模型。那我们希望这个几率模型每回合都会做更新，直到它会越来越像这条绿色的线，就是说我们可能会把我们的 input data 的model 跟我们实际上在做推估这个 probability model 做混合，就是我们就会收敛到一样的位置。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项是永远都是正的，那这项永远都是负的。所以当我们这项生活出来的那个gradient descent的值的时候，是这个蓝色的点，它知道说它离这个绿色的点是有段距离，所以它会这个模型这个地方会往上涨，实际上我们这边生活到这一点，它就往上涨。那这边只会往上涨，因为它是正向的。可是，在我们这个做负向的话，我们知道生活点它就会往下跑，因为它永远都是负的，所以它往下走。那我们会看到，如果以一个这样子的图形的话，我们会希望说这一块它其实还不足，所以它会希望越来越往上走。那这一块是属于比预期的高的值，所以我们希望它经过时间的gradient descent之后呢，它会越来越往下走。好，但是有时候并不会保证说所有点都往上走，如果像这一点它刚好生活出来，这点会往上走这样子，所以它是需要。就是正向跟反向去拉扯之后，把这个图形拉扯像绿色这样的线。那这边的话，它基本上就是在处理这两个问题，一个是 positive phase 的问题跟 negative phase 的问题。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在这边我把它定成三种类型的问题。一种类型的问题的话是基本上这个正向是非常好解，那这个反向通常是一个常数项。这种问题通常是我们的那个 wavy bubble 通常是比较少的 latent variable。或是基本上是没有雷声没有人的，这种非常好解，就不到我们这次讨论的范围里面。那如果说是我们的正向这个规则非常难解的情况下，它基本上是在地球的上，我们会特别讨论这样子，这边就不讲。那我们今天讨论的重点是，这个通常好解，可是这个负的这个排列组合很难解的情况下，我们要怎么用一些演算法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我们今天主要 focus 在第三项这个地方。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它基本的代换，把这个 partition function 看能不能做一些比较简单的代换。好，它原本长这样子，那我们经过偏微分之后，它会得到一个 c 分之 delta z。那经过转换之后，我们会发现，它做一些刻意的转换，就是这个 px 它等于这个 exponential log ps， 它经过代换之后，我们会得到这一项。好，所以说我们等于说，我们看一下解这个东西，其实我们是解这个。Delta, 就是我们去做 log p of s 的 log p of s 的微分，那前面这项你可以想说它是一个呈现的几率，也就是我们在用我们第十七章的那个蒙特卡罗的圣波林的方式，我们就会生活出来，所以它事实上是解这个问题，其实它是解一个我们就是去生活这个 log 这个值，那看能不能找到一个归零底色的方向。那这边是用那个离散的方式去做定义，但是如果说我们用 continuous 的话，基本上它如果只要满足雷波林值的 rule 的话，它基本上它的定义也是会这样，就是等于是对这个东西做去取一个圣波林的概念。好，那在这边的话，它介绍了三个演算法，那有简单到复杂。第一个的话是拿一个 NCNC， 就是马可夫，蒙地卡罗马可夫体系马可夫圈阿布里森，好，它是一个伦敦林森伯里的概念。那因为这东西比较
要拿衣服，所以他后来又提出一个比较进阶的叫系列阿布里森。那他的声波里是有特定的范围来做声波里的。那最后的话是走到 PTA Maximum Likelihood， 他其实是会再把一些之前马可夫圈做的一些 state 会做一些保存，然后会让它比较快收敛到某些我们要的值。好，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拿衣服的线性阿布里森。好，拿衣服的线性阿布里森，它其实是一个比较理想的阿布里森。基本上它是假设说它是一个 idea， 那事实上这个阿布里森它不容易找到一个很好的解，因为它的计算时间会非常长。好，那这个光就是也算蛮长的，所以我们做个重点整治。首先的话，你可以想到说它是一个，它会执行好几个轮回，那每回合其实都是一个 gradient descent， 比如说它会更新一个 theta 的值。那它的收敛范围就是说，只要这个 theta 不再更新之后，它就收敛，它就跳出这个回圈。那我们每回合其实就是把这个蓝色的这个几率模型会做一次 update， 直到说它越来越收敛，也就是说它可能会等于在绿色这个放血。那这个里面的回圈的话，它基本上是包含两大项。第一大项其实它是一个正向的 positive 去做更新，就是我们的 gradient descent 它是一个正向的值跟一个负向的值去做加跟减。那我们可以看到在正向这个地方，它基本上它的概念是说，我们今天会有一个 training data， 那这个 training data 我们基本上就是它，我们去把它，我们就是做一个 sampling 值之外，那我们希望我们这个 model p type 的 model 它会越来越像是我们的 data 的 model， 所以我们基本上就是用那个 training 的 data 去做 sampling， 然后做一个 training， 就是因为它是做一个平均。好，那这个当做我们的正向的部分，它就会到这个地方正向这个地方。那负向的部分是基本上它就是我们之前上次我们有讲过那个蒙地卡洛法，它是就是随机的从任何一个点开始。那它是做那个 give sampling 的方式，也就是说我先随机点开始，但是我希望说更新的 k 次，就是我们 k 我们可以自己定义。那通常解一个问题的话，我们通常会需要100次的方式，对一个 RBL 就是限制型的那个波兹曼模型，我们通常会需要100次，然后来做一次burn-in的动作。那每做一次burn-in动作，基本上就会相当于做一次 gradient descent， 因为我们知道一到 k 次就算是一个burn-in的动作，所以我们就会把这些一开始我们一个 state 经过马可夫圈的一直转换，然后转换到一个稳态的 state， 大概100次左右，我们就会得到一个稳态的这个 xsj 的这个 sample 的值。好，那这个东西我们会得到一个，就是从我们从轮等到就收敛到一个稳态的 sampling 这个值，这个值我们在带进去这个地方，也就是我们会知道说，它可以知道说我目前在这个点，它跟现有这个 data 就是这个模型，它可能会有一个很大值的那个相反的 gradient descent 的方向。那这个值我们只要把它相减之后，就等于是代表它是负向的地方。好，所以我们总结一下，就是说它会有一个正向的地方跟负向的地方，那正向是由我们随机任何一个，我们是由那个 training set 的话去做 sampling， 但负向的话，我们是利用那个马可夫圈来做收敛，然后也会得到一个 sampling 值。那这个值会不管可能是哪个地方，当然它会找到一个比较跟这个 model 比较远的那个 gradient descent 的方向。好，那简单的说，我们什么时候会收敛呢？就是当这个正向的力量，正向是往上拉的力量，跟负向往下拉的力量都不会再前进，也就是说它可能会落，就是它会变慢慢变成这个绿色的这条线的时候，基本上这两个力量会相等的时候，它就不会再前进，那它就是收敛。那收敛的话，依照我们的演算法的定义，它就是会跳出这个回圈，然后我们就找到一个，我们就可以用这个 NCNC 的方式，只给你一个 data， 我们就可以推理出一个我们想要的 model， 就是基于 model。好，但是它这个东西会有个缺点，就是说，因为我们知道那个马可夫圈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是非常耗时，那我们知道以刚刚的算法来说，就是以它定义来说的话，我们做一次 gradient descent 基本上都要100次的那个马可夫圈的那个时间转换。它虽然说能保证说如果照这方式照理想方式可以找到一个理想的 probability model， 但事实上它的缺点就是它基本上以我们现实中它是不可能计算到这个预测这条 model 这样子。
那我们知道这个不可能，因为这个东西不太可能，这需要很大的时间，因为我们每次基本上都是轮着选取这个圣公的值，所以后来就想说，我们是有另外一个方法叫做 constructive diversity， 就是说我们今天希望在 sample 的这个值的时候，我们是希望说它会从某一个比较收敛的地方开始淘气，那我们可以节省我们在做马可夫圈的动作。好，所以它第二个演算法叫做 constructive diversity algorithm。那它其实跟前面的方法是一样的，它一样是有一个正向的拉力跟反向的下拉力这样子。那它真正的差别在于说，我们今天那个我们在做那个 positive 的 training set 的时候，我们基本上是跟刚刚一样是从那个 training set 去拉掉出来。可是我们做完一次的那个 gradient 就是正向 gradient descent 之后，我们希望把这个值就是刚刚从那个 data 转出来的值，我们希望给它保存下来，也就是我们把它存到这个 S-tile 的地方。S-tile 的地方基本上它就会作为那个反向的那个 sampling 的那个起始点。所以说我们以前一开始我们可能需要100次的那个 Markov chain 去 training， 但是在这样的 condition 的话，我们基本上其实它只要1到20次，所以大幅减少你要做收敛到 Markov chain 的时间。那剩下的方群其实是长得差不多，它只差在说基本上我原本是用轮的顺序，但是它是从那个 data 的 model 去拉过来的。好，那 constraint diversity algorithm 它的概念其实是不错，但是它还是有一些优点跟缺点。那基本上它是因为我们知道说 positive 基本上是来自于那个data model， 所以它在一开始的时候它会快速的增加，就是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 model 跟我们的 data 是差很远，它就会快速增加。可是我们的 negative phase 的话，它基本上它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一开始它离这个 data 非常远的时候，就实际 data 非常远的时候，它会非常不准。但是如果我们随着我们的那个 model 会慢慢准的时候， negative 的 gradient 它会越来越准，所以它会越来越随着 data model 跟 data distribution 跟 model 比越来越近的时候，这 negative 会越来越准。好，可是它有一个优点跟缺点。它有点话是说，因为我们知道我们今天拉出来的那个 sample data 是从已知的 data model 去拉出来的，所以我们今天这种提醒会很容易根据我们的 model 有不同改变。比如说像这种 model 是属于比较平的，就是 swallow 型的 model， 它的 latent value 会比较少，所以基本上我们可以 马上就从那个已知的 visible data 直接去拉出对应的那个 model。 可是所以它是属于一个 exploitable 的 model， 也就是属于比较容易找到比较横向的 model。 可是它的缺点是说，假设我们今天要解释一个 deep model， 也就是它比较深的，那比较深会有什么特性，就是说它今天的那个可见的那个 value 是比较少的，大部分都是 latent value 比较多。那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刚刚去拉的时候基本上是从这个就是已知的垂直量去拉，所以对于比较未知的那些 model 或是一些 hidden layer， 它这样子的 model 它基本上是走不到那种地方，所以这样子的问题它虽然说可以改善刚刚的速度问题，但是它在解决真正我们想要解决的那个 deep model 的话，基本上它是解决不了的。那因为我们知道有些 model 它是以这是已知的，这是显性的关系，但是它有些比较隐性的关系，它基本上我们是无法去做 converge 的，因为我们的 data 本身就没有这一块，它是属于比较抽象式的那种 data， 所以这个方法它虽然比较快，但是它基本上在解决问题的时候可能会遇到一些麻烦。好，所以遇到的麻烦我们就找出第三种方法，也就是 stochastic maximum likelihood。 好，那它的想法是说，我今天在我们的 CD algorithm 它在做马可夫圈的时候，基本上他每次都是重新随机重新开始跑一次马可夫圈。可是如果我们希望这个 SNL 这个方群这个 algorithm 它可以比较容易找到比较隐性的就是那个几率方群的话，我们希望它能保留前一个马可夫圈的 state。好，
那它的房型其实跟刚刚差不多，是差在这边也是一样，就是它有一个正向的拉力跟反向的拉力。那它这个差别是差在说，它在这边在做拉不确认的时候，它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那举例来说，它这边它只有在一开始，就是我们第一 round 的时候，它是随机开始，但是等到第二 round 的时候，就是说进入这个坏的时候，它基本上它就是经过上一轮 sample 的指挥，然后现在继续做我们的用来做我们的 deep sampling 的下一轮的起始条件。那在这边的话，它的 sampling 的话，除了开始是从随，就是一开始我们大家一开始 model 是一个任意的 model 的时候，它是随机 sampling 的，但是等到下一轮的时候，它基本上会根据我们做的归元底层的更新之后，来再继续从这里继续做马可夫圈的 sampling， 所以它可以保留一些，就是说可以做比较深度的搜寻这样子。所以我会像一些比较深度的 model， 像说 deep 的 Boltzmann machine， 它就可以比较容易找到。那我们可以根据我们的 model 的复杂度的长，就是复杂度来决定说它要做5到50次这样子的马可夫圈的次数。但是如果说我们今天要解决一个比较 swallow 的 model 的话，它只要一次就会解决这个问题。那在这个方形的来说的话，基本上它的优点就是说，我们可以保留前，因为我们之前的方形是，我们可能只做50次就把它丢掉了，所以它没办法很深入去找到一些 latent variable。可是在这个方形的话，它如果能持续更新的话，基本上它可以做比较深度的它的搜索，所以它在找这个隐藏性的 model 的话，它通常会比那个 CD 会比较更好一点点。那我们同时这个 model 里面，同时可以帮我们找出所有的，就是 visible 跟 latent variable 都可以找到。那它的缺点是什么呢？它的缺点是说，有时候因为它的狩猎太快的时候，会导致，就是说我们在设计中要小心。比如说我们今天 gradient descent， 这个 gradient descent 这个一趟，如果今天太快的话，但是我们的深度还做得不够深，就是我们的 Markov chain 的深度还做不够深的时候，它会太快速收敛到我们要的答案，就要到一个方群，然后却没有把我们要找的那些 latent variable 找出来，这样子，这是唯一这个方群可能要注意的地方。好，那以上是介绍这张主要的三个不同的演算法。那我做个简单的总结。好，总结的话就是说，今天我们为什么要解决问题，就是说我们今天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要处理一个 partition 方群。但事实上，有些方群是不会有 partition 方群，所以它就不会遇到问题。但是如果说我们是遇到一个非有相性的图形几率的话，它基本上不能必然都会有一个自己的方群的存在。但是因为这个自己方群可能很简单，可能很难。那我们这边探讨是说，如果是一个很难的自己方群，我们要怎么做？那因为我们做不到，我们无法解出这个自己方群，所以我们就只能用一些 sampling 的方式。但是 sampling 方式会有一些一样会遇到无法微分的问题，所以我们用 log likelihood 的方式来去做分解。那 log likelihood 的话，它基本上就是把这个东西分成正向跟负向，我们同时对这两项去做那个偏微分，去找归因底色。那一正一反的话，它会把我们的图形就是拉到一个我们想要的距离模型。那我们通常介绍了三个 model， 那这个 NCNC 是不错的 model， 但是它缺点就是在有限时间它无法解决到我们要的 model。那 CD 的方形是比较快，但是它缺点就是说，它只适合处理这种 RVN 的这样的模型。那另外最好的是，我们如果就是把最后用到 stochastic likelihood 的话 ，SNM model 的话，它其实是适合，它同时适合 swallow 跟 deep 的 model 这样子。好，那以上是对于那个 partition 方形的介绍。就有问你刚刚那个 SML slide 最后一个。那个意思是讲说，它可以 Markov chain 的 explore state 比较少。应该是说，它也可以 explore 很深，但是通常就是说会有问题，就是我们这边我们以前最严选那个是说，我们会做一次 gradient descent 就等于一次 Markov chain。可是我们如果 Markov chain 它一开始，它概念是说，它一开始说它 Markov chain 在做 model 的时候，它不会长很多步，它可能会随着我们的 gradient descent 越长，它会越深度这样子。可是如果在我们还没到很深的时候，它就这个 gradient 就已经收敛到
最快的，他就没办法把后面长、哦、长出来这样子。所以这最后一句话是跟前面这个规定、啊，对，它是合在一起，就是说如果说今天 MacBook 券我们设太少，它可能还没有长到要的那个 model 时候，它就已经停了。所以最就要尽可能避免就是规定底层的那个 rate 就是认定率不能太高。那 MacBook 券的话，尽可能不要太少。如果我们问题是想要找比较多的那个内容，是不要让它太少这样子。那大家有什么问题？你有什么例子可以？没有，因为这张其实我觉得它例子比较少。对。所以，那唯一的例子，我觉得就是可能就是这个，就是他前面讲的这个东西，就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我再重点来讲一下，就是说，基本上我们在做正向的那个的 sample 就是 sampling 的时候，它会 sample 出很多蓝色的点。但是因为我们知道说，事实上绿色还是我们真实要的那个 model， 所以我们可能在最正向的时候，我们会做比较多，我们会落在蛮多，我们点会落在蛮多这种差距比较大的地方这样子。那在做反向的时候，我们希望这个点是不要就是不要上去，是往下走的。那因为我们刚刚用那个马可夫圈的话，基本上它会把一开始它是随机 sample， 它是 uniform 去做 sample 这些 S 点，但是因为我们用马可夫圈，它会去把这些点比较容易倾向到那些规定底层比较大的地方，所以它会落到这些比较规就是反向比较大的地方这样子。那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是用 log 方式在做，所以基本上正向的点基本上永远都是往上走，那反向只要是弄出来的点永远都往下走，所以基本上它有可能不会那么快出现，是因为也许到刚好这一点它有力量是往上走，这点往下走，所以它这一轮可能就是并不会更新，但是这点更新比较多是这种都往上走的地方，这边往上走比较少。那它就是一个正的更新，一个反弹更新，到最后做规定底层，最后做到收敛底层。好，这是这张它的一个我觉得比较明显的例子啊。我觉得这边我可以再补充一下，就是我之前用这还可以吧。好，就如果要找例子的话，这个 Twitter guest 这里 ，CM guest， 然后 hello 一二三四，第二个 ，CM guest， 然后 hello 一 H 大写，对，看得到吗 ？H 大写，哦 ，H 大写 ，hello 一二三四，对。就是这边有一个 RPN 用在 MDist 上面的例子，那就是如果串完的话，可以去产生这些数字，会用 deep sampling 去产生。光是在这边，反正就是你 Google 搜寻。只要有 RPN 就地就是它了。好，不好意思，那个我主要是说，因为假设数学观念我们懂，就是啊，它就是本来一般几率都是积分起来是一，它现在就是不就是在某些时候对，就是不会是一，因为它是一个 likelihood 的概念。对，啊，我是说到底是什么时候？到底是像什么样子的 case 会碰到这样子的一个？比如说刚刚我举的那个例子，课本应该记得。它不是每一个都是以几率分布来表示的，所以它总和起来或是一个对，但是它不是就是我的意思说它不
出题来就是。而它原始就不是一个跑第二题啊。对。那你说就是因为下面是积分嘛，那就是通常就是你如果随便乱写一个函数，它你不一定可以找，就一般所有函数你都可以，然后都是可以为的，就想要是可以满足那个，就是左极限的右极限那个连续性都可以，可是你要去反推它那个，就是你给定个函数，如果要积分的话，那就是你去推它的反导函数啊，这个其实很多时候都不会是存在。因为这个就是这个反导函数它不存在的话，那东西就不可积的。就是其实如果在复习像那个大学微积分，你就会知道就是有那个积分表啊，就会哪些函数是可以积的。是而大部分如果上面找不到，其实有很多没办法积的。我的意思是说，有没有什么实际上的例子？我像是你把 RBN 的那个 cos 方选写出来，就会发现它下面那一项里面没办法积。那个 cos 方选，你可以看其他的 tutorial， 我都还有一个，我觉得它讲的不错的。如果有兴趣想要看 RBN 的推导，可以看这个影片，它是一整个系列，就是从五世纪开始，对。哪罗学的？现在 Google 加拿大的负责人。然后他就会讲 RBN 的数学公式怎样。那但如果按照那个方式写算，就会发现它下面那个分子。Larry 其实要问的是实际上面的实例，就是在应用上有没有真的这样的一个 real case， 会遇到这样的情况。他问题应该是这样。对，我觉得，因为我们大部分时候都其实都是去 assume normal distribution 或者是其他的。以这本书他讲的例子就是说一个生病的例子，就是说今天如果是以一个是 direct bound 的话，基本上它是一个条件区域，这边问题那。什么是 underlying model 呢？比如说他课本上举例是说，比如说生病的问题，比如说今天 ABC 是表示说我们在住宿生他的那个彼此住的距离， A 跟 B 可能是住的比较近， B 跟 C 住的比较近。那今天以条件区域来说的话，我们会知道说 T 的发生结果导致 T1 发生。可是以生病这种概念来说，基本上有的人生病的，我们其实不太容易知道说，不太容易知道说是 A 传给 B 还是 B 传给 A。那基本上它是双向的，所以基本上我们可以把它画成是一个没有箭头的方向。那如果我们在解这样的问题的话，我们可以把它做，我们可以自己定义一个 potential function， 也就是说，今天我们有一批 data， 这 data 是说有一群人，他的关系是长这样子。今天只要 A、B 同时发生E 就是生病，我们就给他一分，就是我们可能一组 data 就这样子。那用这样的方式，我们就可以渐渐把这个 bound 可以直接。转换成一个数值模型，那为什么要转换成数值模型？是因为这个地方基本上是不存在几率的，就是说我们应该不容易找到几率，所以我们用一些我们制定的 potential function 来去定义它的关系强弱。那如果说这个十，这是五，我们知道说，A、B 其实在比如说以生命传播这块的话，以我们得到的例子来说，这个是会比较强烈的，那 B、C 也比较小。那这种东西在处理 like equal 基本上它概念上就是它通常是去它不是一个你到底的值，它通常是一个实数值，那这个实数值可能很大很小，可是因为我们没有做 normalize 之后，基本上我们面对不同的 model 的话，它可能会有一些无法知道说它在出现问题，它是到底是个这个 model 跟这个 model 是怎么样，所以我们会通常会做一个就是我们会就 normalize 的问题，就是我们今天把它转换成 normalize 的问题，就是说今天出现这个几率，这个十的时候，其实它可以转换成一种几率方序，就是说我们大概知道说，比如说 A 等于 1，B 等于 1，C 等于0的时候，它的几率可能是比如是三分之一这样子的概念，这样子。它是一个针对这种非有效图的时候才会遇到的问题。那如果是有效，基本上它基本上都是可计可为这样，所以它就不需要做那么难，也比较好解。它用第十七章的那个 Gibbs summary， 它就可以做一些 summary， 就会达到我们要。那只要是有这样子非有效的，才会需要用到
这个 partition function， 那 partition function 就遇到说不同的 partition， 他刚刚就补充就是说如果是破事办法说他的那个 partition 就长得非常复杂，他就没有用机关的方式被做出来，所以就只能用一些就用那个漏把它拆成两项，然后两项再做各自的 gradient descent 去慢慢收敛它的值，这样子。如果说我们一口气就能做出这整个科学做出来，我们就不用这样的东西。那这样的话，我是想说，第一个这个不能微分，第二个这个也积不出来的时候，我们才会把它分开成看成正向跟反向。那因为拆成正向反向的话，我们就要用第十六章的概念，分别对这两个做gradient descent 就会找出来。那只是说这样的技巧是在于说，这个部分的分布的方向是要从随机开始，还是说从模组 data 去递进？那这个负向的话，我们是要继承这个，还是说也是这样？所以它就会有不同的演算法去做区分。那蛮多论文在讲这个，那这样是主要分成三大类这样子的概念。我想到一个可能在应用上，可能可以用类似这样的技巧，比如说，在 NLP 上面，文字跟文字的关联性，它基本上没有办法是 summarize 是一个一的几率，它变成说这一段这个字跟这个字，或是这个子句跟这个子句，它彼此的权重，它可以变成说一个人为指定的关系。对，应该也是有 NLP 有一个叫什么 LDA 的，它是用比如说某一段文字，它就有一些 hidden variable， 所以就比如说它这个主题是讲什么啊，它就有什么文字啊，它这种就某一个主题底下那些文字的关系有用，就也就有用这种 model， 可是那个也是有用 deep sampling 来解。我想这样的 case 类似像这样的 case 比较有权重的话，就像这样的问题。因为它没办法用那个几率啊，比如说这样的条件几率到底怎样，但是它可以用一个 weight 来表示说这个棒之间的大或小这样子。那如果我们会希望说越大的那个 parameter 的话，基本上就是会让它越容易去出现这样子。在这个可能在某个地方的话，比如这个 x 在某个条件的话，会让它越高越好，因为这个棒是非常强烈的。对啊，这个技巧在未来可能。一个现在很 hard 的新的领域，因为可是你在现在一直在钻研那个 neural symbolic， 就是 neural 跟传统那个 symbolism 的把它做整合。那 symbolism 很多除了入耳以外，跟 logic 有很多是类似这种无法用 probability， summarize 是 E 的这种 case， 它是一种 relationship， relation， 那 relation 变它有强有弱，但是它并不是一个整体划别力，做 summation 是一这样的关系。那或许这种技巧未来会可以应用在这上面。那刚刚提了 LB 可能是一个最直接的，最直观的应用，我猜。对，现在主要是 NLP 啊，或是一些 graphical model 就比较常，而 deep learning 基本上已经这个方法已经没有在用了。到 deep learning 都是用那个 BAE 或是 GAN 的方式，因为这个太慢了。谢谢。然后我后面还有一些，主要是讲这个，然后后面有一些补充，就是它这道分两部分。好，前面是介绍这个 partition function 的一些怎么样去把它化解掉解法，那后面它有一些补充，那。这边的话我就没有那么详细去读，因为它基本上这几个一二三四五六这六个方法都是在解 partition， 就是 partition function 很复杂的时候，但是它基本上每一篇都是就每个主题都是两到三篇的论文的一些精华，所以我大概只是重点跟大家讲一下。好，第一个方法是 pseudo likelihood。好，这个概念是说我们知道这个 z 一定会存在，而且很难解。所以我们是用一个相对的方式，就是我们今天我们不想要去直接求这个整个方式找出来，我们可能只在乎某一种特性，比如说我们想知道 B 的发生 B 产生 A 的条件几率是多少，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方式，我们把 PAB 用那个 Bayesian 的方法把它拆成两项，那是我们就把它导成这样的概念，那这样的概念的话，我们只要去
去穷举 AC， 我们就会得到 PB 这个值。那事实上我们从头到尾都不用去处理这个记忆，因为记忆在这个地方会被相消。啊，这个苏多拉克伊库拉基本上它是一个，就是我们去避掉这个，它找一个相对的那个基域分，最条件基域去避掉这个记忆的值。那 log 拉克伊苏多拉克，对，你搞错对。log 的方式的话，基本上是假设说，我们今天如果要把一个 p 的函数，它其实是要拆成 s1， 然后 s1 跟 s2、s3 跟 s1， 我们会把它拆成这样的，用条件去拆成这样的方式。那这样的方式基本上，它每一次只要减，因为用加在 log 时它就变成加法，所以我们每次只要减这样的东西，所以它基本上是从 k 的 n 次方直接变成 k 乘以 n 的 iteration 方去减，那就会比较快。如果说我们有这样子超级基于的特性。那第二个话是 score matching 跟 ratio matching， 那它的概念上是说，这边是重点讲一下，就是说我们今天把它假设当作一个分数，这个分数就是我们刚刚要用那个归因点去求的。这个分数是一个 model， 我们可以把它看成两个部分，一个是 model 的部分，一个是那个 data 的部分。data 是我们归因的值，那我们希望去找这两个做那个 chi-square 去做。比方说，我们希望能找到说它的那个，我会算出一个权重。那我们今天用这个方式，我们就可以去，我们希望这个密码是这两个最小，越小越好，所以我们会得到这样的方式。那它其实做一个两次辩护，就是做两次辩护的导数方式去求。那这个部分是因为它有微分这样，所以它只适合在做 continuous 的概念。那 ratio matching 的话是大概简单介绍，就是说它其实是。用在你的 data 是 binary 的时候，它是用 ratio， 那它用这个方式，那这部分我们不花时间讲。那 noisy constraint 的话是一个比较特殊的概念，我们可以看到前两个，我们前面用的话是基本上概念是说，我们今天用那个 log 的方式去把跑地去放进去做正向跟负向的归因 descent， 主要是以 CD 跟 SN 这两个方式为主。那如果说我们今天不想避免去求这个跑地去方式的话，我们还可以用刚刚讲的，就是用相对，就是我们只要找两个条件基于去做相对做比较，那基本上它一样可以不用去算那个跑地去方式。那这边 noisy constraint 是一个另外一个学派，就是说它基本上它会假设说这个本来要去解这个东西，它可能是一个方式，但是我们把它简化成是一个 c， 就是一个 variable 这样子。所以基本上我们今天在解这个方式的时候，会变成去解一个。我们只要去解西塔跟 c 是多少，就解这两倍的一个就好了。可是因为这个 c 毕竟是去逼近这东西的值，所以它在解脱题的时候，基本上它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它可能并不是会让这个整个方群就不会是一个几率等于，就是希望会等于一的那个八倍率方群。那它可以想说它是一个近似的解，那近似的解基本上它只要这个够好，就是我们只要这个 c。毕竟够近的话，基本上我们就可以花相对比较少的时间，就直接解到一个这样子方式，就把它解出来这样子。它就是一个毕竟法的解法。好，那这边有这个方法通常会运用在，就是说，假设我们今天的问题是导数排斥问题的话，它可以用这样的概念把它转换成一个就是 binary classifier 的问题。好，这边快速带过。好，那这块是把 istemi。好，这个是比较，我觉得比较复杂一块，因为它是直接去解这个自营是多少。可是因为我们知道说自营不好解，所以它通常是用一个，它概念上是用 reduce 的方式，就是说我们今天会先找一个比较可以找得到积分的这个自营，我们先把它找出来，它是一个可 simple 也可以做一个的这个值。那我们今天有了自营之后，我们再去推 z1， 那 z1 基本上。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就是用刚刚条件基于方式去推到。事实上，我们本来要解释一段，事实上我们做推，我们会知道说，其实我们这里是比较好推导的，我们就会解出用这样的方式就会解出这一段是多少。那有了这一段之后，我们就会继续再推自己的自己三，也就是下面这个nearly important symbol。它概念其实就是这样，就是我今天只要有一个自己之后，我就可以循序去推这一段。那我们就会依序就是在。这样的方式我们就会找到彼此的那个相异性，所以我们就可以利用原本很难解的这个 z1， 我们可以利用从一个比较简单的去 reduce 到第二个、第三个，然后
必须推出来的，就是 unrealistic impossible 的概念。那最后一个话是规矩生活理，它概念是说，假设我们今天已经知道 P0 跟 P1 的话，我们可以在这两个中间去找到，就是只要在这两个范围之间找到一个 P star， 这 P star 基本上用那个内插法的方式，我们就可以推出 C1 跟 C0 的那个比值，它是用一个内插法的概念这样子。好，那以上是这几个不同的 symbol 的介绍，那这部分东西蛮多，所以我就没有读得很细，那就是有空大家自己去再去看书了。主要是第一部分的那个重点。问题吗？大家？好、哦，好，那就今天谢谢杰哥。好，谢谢。